就是这座很小的城市孕育了平凡的我们。相比之下，小城市暗淡的灯光在我们心里却可以媲美北上广繁华的霓虹。我们这里没有豪华而奢侈的品牌，没有雄伟而壮丽的建筑，却有着积极向上而从容面对生活的人们。他们在平淡中开辟伟大，在平凡中创新归途，在快节奏的生活布局中不断去适应。几辆共享单车，几站停留的公交，却可以点缀这座小城。一排排看似昏暗的路灯，却可以照亮商河人民回家的路。一位朴实无华的老人扫出了商河人民纯净的心灵，一股股扑鼻的花香却可以映射美妙的心情。这些看起来再平凡不过的生活，却依然有人为这座小城奉献一份微薄的力量。那份青春的懵懂，那些年少的故事，那个一直伴你左右的良人，那条平凡却又荆棘的道路，依然在最耀眼的方向熠熠生辉。